嘴嘴，敢不敢挑战一天只吃5的世界里的美食？早餐牛排加牛奶，午餐烤鸡，晚餐金苹果，并且一定要回小黑屋排。我让我全班同学给你点赞。回小黑屋，狗都不回。爸爸 boy。铁师们，没想到吧，我嘴嘴又回来啦！早餐要吃好。粉丝给我们准备到的是牛排加牛奶，这一样搭配可以啊。喵，可以啊，这个味道，8分熟刚刚好。午餐要吃饱，粉丝选择到的是烤全鸡。你脚给我闭门！滚出去！啊，这我怎么吃？这就对了吧？哇，这皮脆的，香迷糊了。这样吃太麻烦了，还是直接上嘴啃吧。晚餐我看一下 ，MC 里的金苹果，这还真是老粉，知道晚餐要吃少，就准备一个金苹果。这金苹果酸酸甜甜的，蛮好吃的，就是有点涩。这是满足的一天呀。